仅是越号韩国。裴昌进韩国是越号沉船事件发生已过四年。19号韩国首尔中央地方法院作出一审判决，认定韩国政府在事故处期应对不力，因此国家应向遇难者家属支付抚恤金。解说：韩国首尔中央地方法院对世越号沉船事故诉讼案作出判决，认定韩国政府及客轮所属青海镇海运公司应承担赔偿责任，向每名遇难者支付2亿韩元（约合人民币120万元）抚恤金，同时向遇难者父母分别支付4000万韩元（约合人民币24万元）的抚恤金，向遇难者的兄弟姐妹及祖父母等分别支付500万至2000万韩元抚恤金。解说：2014年4月16号，载有476人的世越号客轮在韩国全罗南道真岛郡屏风岛以北海域意外进水并沉没，船上仅172人获救，295人遇难，迄今仍有9人下落不明。船上大部分都是参加休学旅行的中学生。事故发生后，韩国政府曾向遇难者提供金额不等的赔偿金，但一些遇难者家属认为国家责任应通过诉讼依法追究，因而一直拒绝接受赔偿金并提起诉讼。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